道在修路，他们就干脆开放高速公路，把汽车拦下来，让我们自行车走。那当然，这一种做法只是中国大陆可以做的，其他国家是不可能的。那么大陆的这个汽车环境非常好之外，利益啊，当然啊，确实是刚刚诸位有看到了，绿化他们两边或者风景啊，都非常非常好。我们呢认为说啊，世界在找要到任何国家去骑车子的话，不可能有这样子的一个环境。但是相对的，也形成了一个我的压力，也就是说啊，因为他们警车沿途帮我们保护的这个关系，所以我们不能随便下来逛庙。我们的一个休息旅程，每一站的这个休息旅程至少有20公里。开始的时候我还蛮不习惯的，因为我岁数比较大。这个倒一秒。开始的时候，后来就候鸟它要起飞的时候，要先计算说我要飞到哪里才能落地啊。如果我这个体能不够，我没有这个功夫子没有练好的话，那么一定会栽在这个海上。所以我就想说，那我应该来学这个候鸟骑车子。后来这个自己的这个功夫也被我练起来，真的是到了20公里，每一站都必须要20公里以上的这个路程。除了这个以外，各地的这个领导他们都非常热情，这个可能是透过他们这个对台办的这个系统中央命令下来，因为他们也没有任何 SOP 说台湾的车友来的话，你们应该怎么样子来照顾，所以这个国台办这一边的这个命令下来，每一站的这个国台办都亲自出来从头接待到护送到过境，在移交的时候都说好了，我们送到这里喽，再下来交给你们喽。他说我们接了，再下来我们的事情了。那当然这里面的话也有包括县长啊，也有包括书记啊，都有。所以可以说这一种接待的话，也让我非常非常的这个感动。有人问我说，那这个有没有这个统战问题？本来这个在这个国家上面没有统战，不过这个我真的很感谢。这一种这个交通管制通街本来就是一个很震撼的事情，所以也有很多媒体这个报纸在第一版很大的这个报道。包括他们中央电视台都有相关的这个报道，非常非常的多。除了这个以外，还有家道欢迎刚刚诸位也有可能也有看到有一些学生啊拿着花欢迎热烈欢迎，没有他的画面就好像我们连战先生沿途要签名的这个群众也非常多，要求签名的、要求照相的也非常多，也有人来等了两天了，后来还没有办法排到他我们的工作人员也把我拦下来，说太累了，我们走吧结果那个人就开始抱怨了，说我来等你等了两天了。说好，那这样子让我签好了。总而言之，我是在做梦也没有想到说，我中国大陆的粉丝会那么多，而且这粉丝不晓得哪里来的，中国大陆骑过车子。
也造成了我相对的这个体力负担，比如说他们的这个领导每天每站都出来宴请我们，我还要应酬，还要他们俩还带我们去看工业区，然后也有警车开到，还有媒体要采访等等，太多太多了，所以这个体力的这个消耗也非常非常大。当然，我再重新讲一次，说有没有政治意味意涵，一定有，这个是我的这个情况。另外，我们所过的这个地方，我们在以前年轻的时候，小时候，地理啊，或者是说历史课，我们常常学到一些名称。不过这一趟的话走下来，因为开车是太快，走路太慢，骑车就自行车能深度旅游，可以看到当地的这个历史风景啊，以及这个学到的一些名词这个真实的这个重现在我们眼前是非常非常的这个有意义。那么中国大陆这边骑车实在还很落后都是交通代步，我们这样子的这个骑法真正的启动了一个新的一个面貌。这次的这个挑战可以说创造我个人的这个生平的另外一个新的这个记录以外，也这个我们28位的这个车友也都非常高兴。同时我们还把台湾的这个自行车新文化传教到中国大陆这边。我们讲说新文化，实际上我这一趟走下来就也被告知说，最好你们不要用新文化，我不行，大陆这边对这个新文化这个东西有点敏感。还有另外一个传教士，我是自行车的这个传教士，他们说最好最好不要用传教士，有类似这样子的有趣的这个事情。但是我们也充分介绍了我们台湾的这个自行车旅游包括这个壮游像现在的这刚刚画面看到的这个壮游，还有这个75岁的老翁骑着车子尤其是骑这种关把手的这个车子，他们也纷纷在讨论说，75岁的人怎么有办法骑这一种车子。但是自行车真的能达到这个气味运动的效果如果诸位对这个含义并不很了解的话，我待会讨论的时候我在家里说明这个气味运动。运动本来都很会折腾自己啊，很辛苦，但是骑自行车是绝对有可能，也充分的凸显我们怎样的这个服务品质。因为我实在很佩服我们中国大陆这一边的这个同事对这一次的活动那么的这个用心，官方也注意到我们这个自行车的新旅游的这个趋势，他们并没有这一方面的这个景观跟